就是你们有昨天看到很多细节嘛，就那个过程，就慢慢在收。对，但是你要微调，像刚刚有一段过程是，你会觉得在好像是有点生气的情绪，然后现在把它调回来，调多来一点，调过来一点，就因为你笑容笑过来的时候，人不可能会卡在这边笑嘛，都是对不对？但是你要练习的过程中的过程，可是你发现如果收起笑容的时候，是不是那个情绪不是不对的？比如说。这是不对的，你要再收掉一点那个不悦的感觉。其实搞不好没有不悦，只是因为对看起来，就是过程那个细节。好，然后你们先练。有吗？这跟你的表演自信也有关系，就是你会因为不确定你的这个情感，能不能正确的表达到，所以你会做很多多余的装饰的动作。倩文也有这个问题，那雅姐是不一样的问题。好，我先说大丁，比如说你生气就生气，比如说这样子，但这是通病，不是说你今天因为没有经验或者什么，但其实也有关系，没有经验有关系。我要讲的是说，你会很想要多做一些琐碎的动作，可是是有程度上的差别，是在于你不知道怎么控制它要或不要，多或少，而做出来的一个没有意识的多余的动作。我举个例子，你说你很喜欢把动作做在嘴巴上，对，比如说。但这是我控制的范围了，就是我可以控制。你们发现我刚刚生气的时候并没有这些动作，但是我为什么现在有？是因为我很早以前刚开始学习表演这些，我以为这叫做表演，就是我要多做些什么才叫做我很会表演。但其实这个在某一个层面上是呈现你对表演没有自信，因为你需要多做这些东西。好，你可能会觉得我跟你讲了，你就可以改变你的习惯嘛。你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就我现在跟你讲不要做这个，可是你们真的生气的时候，你还是会照你的表演的方式去做，对不对？蛮容易。所以重点就在于你平常练习。你能不能练习的时候有意识的告诉自己，我选择做，或者是选择不做，选择加多一点，或者减少一点。我举个例子，比如说。你会感觉到吗？我就做眼睛跟吸气，但其他的其实很多细节都有，对不对？就如果你有仔细看，就你刚刚看到吗？眉毛，就是这个东西不是我刻意做的，它是因为我的生气而带出来的那些细节。我一直在讲，我觉得有个观念很重要，一个平静的湖水，你丢下一点点，丢下一个小石头，那个涟漪清晰可见。可是如果你在一个大海里面丢一个石头，你就看不到那个涟漪。意思是什么？就是如果你的表演一直都是很多很多的，你就看不到你的小细节。怎么说？像我刚刚有做的，它就不是小细节，它全部都是。当全部都是细节的时候，就没有细节。当全部都是重点的时候，就没有重点。因为全部都是重点，你们可以去思考一下这句话的意思。当全部都重点的时候，哪一个是重点？都不是重点，都是重点，所以都不是重点。但是我举个例子，如果是都没有动作，做了一个动作，这个动作就会是重点。比如说，是不是这个动作会是你的重点？你就会注意到这个动作。当你前面都没有动作的时候，我所谓的没有动作都是没有很大的动作的时候，你是不是这个就变成一个重点？
它就是一个你节奏上可以去帮助你表演下一个节奏的东西。我们一直说事件才是你节奏最重要的东西。我之前是不是有提到，剪接不是也许你们有剪接的概念。我之前也有跟你们上过镜头课吧？你们有上过？那剪接的概念并不是你每一个镜头时间短就是节奏快，表演是一样的意思，不是你一直做就叫做节奏快，不是，是事件的推展。刚刚那个这不叫节奏快，这叫做琐碎，就是说你的表演很琐碎。我们现在已经进入了就是技巧的课，技巧是你脑袋很清楚知道你在干什么，可是你有些东西要控制，有些东西要不控制，有些东西要精准，有些东西故意不精准。我们之前也都有提到，这个其实是蛮深的课啦，就是已经是中高阶级的课，但我可以先让你们理解一点点，你们再慢慢的去了解这个东西。就是我刚刚讲的，就是你没有，当你可能都没有什么太多的时候，我起身了，这就是事件的推展。那这个就是节奏，因为我要进行到下一个步骤。比如说我本来是坐着，我是不是要准备过去坐椅子了？那镜头一样的意思，剪接一样的意思，就是我本来是一个人坐着，他一直坐着，他如果没有情绪推展，他的节奏是不是就很慢？可是他的节奏之所以变快，是因为我要做下一个动作。我所谓下一个动作不是这个动作，是下一个事件的动作，就是起身往椅子那边走，就是事件的推展，这才是跟节奏有关系，剪接一样的意思，不是跳很多镜头，就是我同样在做这个镜头1秒，然后换一个浪了，再换1秒，然后再换一个更别的角度，还是我坐着，就是对节奏是没有帮助，只是镜头一直在调而已。因为它没有事件的推展。但是如果今天是这样，他后面拉一个背，是一个人坐在这边，下一个镜头是很近的，我起身走了，这就是节奏。听懂我的意思吗？因为它事件的推展。那你会说啊，我要表演跟这个剪接什么关系？关系很大。因为它的概念是一样的，你在运用在表演上，就是我刚刚讲2个，对不对？一个是讲，OK， 没关系，就是当你都没有很多情绪的时候，你突然做一个动作，这个东西就是会是重点。然后还有一个是，就是我前面有讲说，当你都没有平静的湖水，你只要有一点，它就会看到细节。下定决心离开，太快了，还是太快了。就是下定决心离开的那一瞬间，他不是就起身走，是smooth一点嘛。好，而且你要更专注一点。好，来。心理的堆叠，下定决心。还不够，决心不够。好，
转身离开。离开。